郡主不必事事逞强，倘若他日有人欺负你时，你可以告诉我。是，沈燕，放了他！现在你说了可不算，我让你放了他，把刀放了。沈燕，不要管我，快走！放下！ 你若是一个男人，就不要为难一个女人。沈燕，你若是想救他，拿你的命来换。好啊，就用我的命来换他的命。沈燕，谁要你救？走啊，滚啊！站住！堂堂的冷面阎王。 竟然会为了一个女人，连命都不要！我现在改变主意了。
你要想救他，跪下。不可以。月未央，相逢情丝路漫长。不可以，沈阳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我让你跪下。人间滋味几回尝。沈阳，心有情君身旁。沈阳，何须再流浪？ 沈燕，你不是金陵卫十四千户吗？不是无所不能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死了，都是拜自己所赐。就是废，就是个不折不扣的废物。你去死吧！走啊！ 刘玲，娘亲，你唱的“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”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歌词啊，是说的这世上所有的女子都向往的事情。待有一天我的小阿玲长大了，一定也会遇上一个男子，英俊、勇武，他会爱你、护你。 你若是想救他，拿你的命来换。好啊，就用我的命来换他的命。我现在改变主意，你要想救他，跪下。 脚下，哎，小心。
你就暂且在这儿休息吧。那你呢？你跟我一起啊？我在外面守着。沈燕，你站住！你救我，又照顾我，但是对我这样忽冷忽热的，是我做错了什么得罪你，让你不开心了吗？郡主与我，只是萍水相逢，哪里来的得罪一说呀？你用生命护我，叫萍水相逢。职责所在，不必放在心上。你救我当真是职责所在吗？沈燕，沈某先去寻上山的路。你身上有伤，我走。我告诉你，你说的话我一句也不信，但是你对我的好，我一分一毫都会记在心上。本郡主现在要你好好在这休息，我去外面给你守着。傻子。参见公子。不必多礼。昨夜一场硬仗，诸位辛苦了。公子既然无恙，那冷面阎王沈燕想必是已经除了。什么冷面阎王？只不过是浪得虚名。哦，昨夜他先中了我一箭，然后又与那恶女一并掉下山崖去了。属下立刻派两个兄弟去悬崖下，待找到尸体后自向公子复命。沈大人，是你啊！天色不早了，早点回去吧。啊，不回。如此美景，又有大人相伴，神仙眷侣也不过如此。神仙眷侣，我是没见过，可这山间的豺狼虎豹倒是应有尽有。郡主不怕吗？我不怕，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我怕。沈大人，我捡了一些果子。你身上有伤，这个果子可以止血，也许对你的伤口有益。一会儿，我去生一些篝火，然后料理了这些果子。沈大人伴着美景，一试本郡主的手艺，也算是成全了我的一番良苦用心。没想到郡主还会生火做饭。当然，
我可是向定北侯府的大厨专门学的，这是他们教我的秘技，火烤果子。但是生火前，我还要问沈大人借一样东西。找什么呢？找火折。在这儿呢。我瞧沈大人万一穿得这样齐整，心中便好奇是用什么包扎伤口的，方才借火折的时候才发现，原来是扯了里衣来包扎的呀。沈爷，这个我点不着，你帮我弄。自己弄。小气鬼。点着了。你这般看着我，是不是心里又在盘算什么坏主意啊？时光匆匆奔去。是。一生一世形影不离，算不算是坏主意啊？看似无所顾忌，却难逃这场注定。多少云淡风轻，但求想多了的知心，纵然海角天涯也不能够分离，是我唯一的决心。莫问永远只争朝夕，唯愿有你此生何惧，眼角笑意的相思几句，早已明了心意。莫问永远只争朝夕，隔绝山海奔赴想你，不用言语也无需说明，我懂你会出口那一句。让开。我不要。你压到我伤口了。